开放写作，凝聚社群力量，这样子。好，那这到底是代表什么意思呢？好，先介绍我是 Max， 然后我现在是 CTO。基本上就是喜欢自己动手做一些软体啦，然后有去过很多研讨会，比如说 CosCup 啊、MomCon 啊、CCon 之类的。那最近的话，就是希望可以用这样子开放协作力量来打造社群，让大家可以一起做一些事情这样子。好，那就是前几天我就是应该讲上礼拜了，我同事分享给我一篇文章，就是台湾人看专栏是不是不多？就在 PT 上有这篇文章，我看了以后就是该想下面这个就是，哇，做了这么久开软体，然后。看到很多，就是台湾有很多开源界的大大，跑过这么多开源厂，然后就发现说，原来不多吗？然后呢，就想说，好，那他再来讲什么？然后又讲了一个叫 Hexo 是一个很厉害的一个静态的部落格软体，然后它有10,000多颗星，非常厉害。然后有幸跟作者有讲过几句话这样子，对，然后 LXDE 嘛，对不对？然后后面呢，终于在推文下面有朋友有补充到 HackMD， 我很高兴这样子，所以就是突然松了一口气这样子。好，那开源的部分的话，这件事情在很多嘛，其实现在应该很多人听过 GitHub。那其实如果还有别的，例如说以前有 SourceForge 啊之类的，就是可能还有别的平台，其实都有非常多的这种开源的地方。那台湾其实有非常多开源界的大大这样子。好，那 HackMD 的话，它的灵感其实来自于 HackPad， 那是在非常早以前的事情。然后它注重速度跟灵活度，还有跨平台。那这件事情讲起来，就是 HackPad 已经被收购，被 Dropbox 收购了。然后它有开源，对，它有开源。那它的服务现在也算是收掉了。不过台湾的有这时候提到另外一组叫做 G0V， 有过另外一个 HackPad.tw。然后注重速度与灵活度这件事情的话，是因为我个人的喜好，是我不喜欢用就一般的 Toolbar， 就是像 Word 或者说像。现代锅大是那样，就很多工具都在按这样子。其实我不喜欢这样做，这样子的写作方式，我喜欢就是直接打纯文字，然后打完以后它就会有格式这样子。好，那跨平台的笔记服务意思是说，如果我们今天假设用平板或用手机，或者你用不同的电脑，那它一样可以做即时异地的协作这样。好，那 HackMD，Hack 的话就是用聪明方式来完成一些事情，对我来说，那 Markdown。那它是一个轻量的视觉化标记语言。那简单来说，就是我刚刚讲文字就可以排版，然后这边就快速讲过。那就要讲到这个专案的起始，真的非常非常早的事情。这一个人要想做一件伟大的事情，或者说你想做一个 side project， 要怎么做？给大家思考一下，就是你会怎么做？你会怎么开始？就是直接晚上吃完晚餐之后，马上打开电脑，然后开始把你想法写下来，或是先参考别人的服务怎么做。或是先去出国一个礼拜，或是出去哪边一个礼拜，获得一些灵感之类的嘛？会怎么做？做一些理想方式。其实刚提到说站在巨人肩膀上面，其实我都把它叫做组合肉啦。就大家有没有吃过组合肉？其实它就是夜市里面可能就是说你可能会有不一样品质的肉，但没有关系。你的工作就是把这些肉补起来，变成一块非常可口的牛排。真的，真的，真的就是这样。所以起源它其实是2014年。是我在大学的资讯安全的课程的期末专案。那其实我其实是蛮好奇 HackPad 之后的那个协作的原理，还有它如果安全问题怎么办？如果你在跟他协作的时候，这些东西漏出去了，那你看到这些东西是不是就不安全？那另外一个原因就是说我很懒，所以呢我喜欢 Markdown。所以第一件事情呢，我就是先上网去搜寻协作的编辑器有哪一些。然后呢，我从最容易看的从范例开始做起，就直接 copy paste 当一个无脑的 script kiddo 没有关系，我就开始改。然后呢，改一改，哎，这个不行。然后呢，或者这个我需要的没有，那你就是拿可以用的 open source 的套件来加料，或是我把它 npm install 啊，那时候 npm 还没有。然后呢，你会研究它的原始嘛，然后去看你有什么不懂的地方。好处在这边就是你看它的 open source， 所以你就直接去那个 project 看它原始嘛。看不懂它的用法，就看它的 API 文件，看它的 interface， 直接最后直接看原生没有关系。然后你就把这东西全部想办法接在一起。然后呢，所以功能测试正常了，那我接下来就是美化外观，写一些网页的 UI 啊，写一些 CSS 啊这些的，就做这种事情。
所以呢，他就是两天完成夜市牛排，然后就把它当做这个期末专案交出去了。那它确实可以在多使用者的时候协作一些文字部分，然后有十座端子端加密，好，很炫炮的功能这样子。然后所以你每次送出去都要两秒或一秒，这实在是不是很实用，但是它就做到这件事情了。那其实我觉得这是一个实践 MVP， 就是最小可行产品的一个过程，就是其实你是一个人在当一个军队，就是想办法在这么短的时间内把你理想用一块牛排的方式给做出来。好，所以我的这个剧终到这边，所以呢这个专案拿了99分，非常高兴。然后呢我终于去放寒假了，因为就是要过年嘛。好，那这个故事没有到这里就结束了，因为我觉得说这个专案或许有更大的可能性，就是它是一个协作的专案，所以它是一个协作的服务或软体。那所以如果只是我一个人用很可惜，这个专案是不是可以多了大家一起用看看，才知道它到底有什么可能性嘛？它解决我的问题，那它是不是解决别人的问题了？好，所以这个感觉就是好，就是你在做看专案的感觉。刚刚讲牛排，不过现在是举一个寿司的例子啊，就是你把东西这样全部都在一起，然后就发现卷不起成一个寿司，不过它还是一张可以吃的饭，就把它吃掉了这样 ，OK 的。好，所以如果我们用 Markdown， 这边这里有一点技术，但简单来说，用 Markdown 它其实是图文字的内容。那可是如果要把它变成网页，就是大家可以看得懂、漂亮的网页的话，那它有方法，我们叫它渲染。那如果我们让所有人一起来大豌豆，让一起人上线来协作，会发生什么事情？另外一个就是很常会要问说，哎，那你有没有开源？哎，你做了一个这么棒的东西，你把你的理想用两天时间出来，你要开源吗？好，那所以第一个，我们先选择这个我们刚刚讲的这个 Markdown 变网页的这个渲染器，叫 Render。但是我后来发现一件事情，你选择 render 是这个顺序有点怪怪的。其实你要先选择是 Markdown 标准，因为 Markdown 本身是一个由 John Gruber 提出的，在2004年提出的一个，就是一个人，但也是你知道他在做牛排，就是说他就是做了一个标记式的语法这样子。那他其实就想要很容易可以写，然后可以用在任何地方。那还有另外一个 Aaron Swartz， 不过他已经过世了，那他是跟他一起写作语法的部分。然后呢，他就提出了这个 John Gruber， 他在他的部落格 Darwin Firewall 里面提出了这个 Markdown 这个语法。那它是一个自由格式，也就是说你想要改这个格式，你想延伸这个格式，或者你想用这个格式怎么样的都没有问题，没有人会因为这个格式而需要做任何的授权等等。OK， 是 OK。但是呢它语法比较松散，因为它想让你好写，所以它的标记的方式就很松散，可能空一两个空格或是空两个空白是没有关系的，它都是 OK 的。好，所以这个语法相当松散，发生一件事情，而且又是自由格式，它有非常多的变体，就是呢所有人都会衍生它，就是反正我喜欢嘛，就这样子。所以呢这个我这个表格其实它是我是直接截图在这个那个叫什么 RSC 里面的，那但是它不是正式规格，但它有记录一些变体的部分。那比较有名的，好比说，我看一下，好，没关系。所以呢，我这边比较有名的，好比说有 GFN， 就是 GitHub Flavor Markdown， 然后 Pandoc、Common Mark 这几个，还有一个 Multi Markdown， 可能不见得所有人都知道这一些这样子。好，反正它就会持续增加中，真的一直持续增加中。像 Tagd 采用的又是一个延伸体，所以你要说它是一个变体，它也是。好，那我们最后我们考虑以后，我们采用是Common Mark， 因为它延伸的比较严谨，它比原本的 Markdown 再严谨一点，就是有些比较不严谨的地方可能会跟延伸的语法做冲突。那它最新版本其实是2019年4月6号0.29，那有兴趣的可以上去看，它里面定义的非常非常多的规范这样子，然后还有。它其实这些规范是讨论出来的，它不是一个人干成，它是所有社群人，就用过 Markdown 的人，然后一起觉得说，哦，这边好，这边不好，然后它采一些比较严谨的定义，还有延伸的一些语法制作而成的。好，那我们现在选好标准了，选好标准，真的我们要选渲染的实作嘛，把它变 HTML 的实作，用什么呢？好，那我就举几个例子，我们参考，例如说有一个开源套件叫做 MLK-Mark， 那它有20000多颗星，有74个英雄，它很快，它效能很好。那它遵守的是原始的 Markdown 标准，好，所以它意味的就是它是松散。然后它的自定语法部分会比较困难一点，不过它采是 MIT 授权。好，这个刚今天讲到一个 license 授权的事情，就是
好，没关系，可能要解释一下就是授权的部分。不过因为授权部分全文其实蛮长，而且你要了解它，就是用简单的话讲可以，但是它严谨定义其实不是那样子的。所以你就想 NIT 它是一个非常非常自由开放的格式，非常对，不是格式，授权。好，另外一个是 Markdown It， 那我们后来才用这套。然后呢，它效能很好，它只有8000多颗星，比刚刚这个20000多颗少了蛮多的。但它遵循是 Common Mark， 所以就是我们的需求是需要这一套，那它很容易制定，一样采 MIT 授权。所以有一点想想小小的故事在里面是，其实有另外一个套件跟它长得非常像，叫做 Remarkable， 那是另外一个专案。那这个 Markdown It 这个作者其实以前是在 Remarkable 贡献的，但是呢，它贡献比例非常高，80%以上都是它贡献的。但是呢，原作者又一直不迟迟不愿意接受很多意见啊什么的，然后那个人就不爽，他说：“哎，搞什么？这东西明明都有贡献，然后我们现在讨论事情却是这种态度，所以他不爽，自己开了一个组织，然后自己维护新的一个标准，所以新的要 library， 然后呢，我只能讲他这维护比较好，因为他是做最多事的人嘛，所以这也是我觉得开放的一个很好处，是你不爽你来改，那确实是他不爽啊，所以他改一个更好的，那所以后来大家都用这一套这样。”另外一个是 remark， 好 remark， 那它只有2000多颗星，那一样走 common mark 标准。那我是觉得它实作非常好，因为做的是非常一人军队，它就是不管是 CI/CD 还是什么标准，它是为了这套去自己干了一套AST 的标准，就之类的，反正它就是把整从最底层，它其实我觉得它是有点违反不重工这件事情，它就觉得说它每一个可能环节都可以做更好，所以或者它享受这个过程，所以呢它就开始干起。所有的东西，不过我觉得他做的蛮好，所以我会把它称作明日之星，有机会也可以看一下。好，那其实我刚刚讲这四个例子是表达是我当初我们选择这些开源专案的理由是什么，所以实践后我们选 Markdown It， 那理由是刚刚讲一些容易延伸的部分。那我会问一下大家，是你是怎么选开源套件的？对，就是如果你在想要用别人的轮子的时候，当你自己在写一个专案的时候，你要去安装别人套件，你会先看过吗？还是你就是好，这看起来关键字有到就安装 ，npm install 对不对？每次都这样，1000个 dependency 算什么？10000个也差不多而已嘛，就是这样子。你会怎么选？好，我觉得这个可能新手跟老手也会有一点不一样的地方，就是你是第一个是你是符合需求，还是你纯粹因为看他信心多一求少，最近有人维护？我说他社群有很多，就是有很多文件啊，或者有他的论坛啊之类的，很多人在讲他。他文件很完整，所以你都看得懂，你会接，会用。还是他是程式码很好读，容易扩充，还是他的授权跟你需要的授权是相容的？有些不是所有授权都可以用哦。如果是也是商业专案，上这个要对他可能一些授权是不相容的，或是各种各式样理由。但是当你要迈入一个比较成熟的状态的时候，在你采用开源套件的时候，你可能要考虑一些东西。好，那接下来讲到，Hackd 它怎么上线跟开源这件事情。刚讲到说我们做了一个很棒的夜市牛排，对。然后呢，我们在2015年3月14号，我们把它上线了。那我们用了一个服务叫 Heroku， 那它很方便，反正就是你把这个东西兜一兜，然后用指定方式就可以把它变一个服务这样子，很不错。那我们就把它推到用 Facebook， 还有什么 Hacker News 啊，然后几个社团去推广。所以呢，就造成了空前流量，大家说哇，这是什么新东西，好厉害哦！可以线上协作 Markdown， 然后可以看到结果，然后所以大家要疯狂打字，疯狂打字，你打 A B O 打 B， 他打 C， 全部把 A B C 全部打完了，真的很厉害。然后呢，我就爆炸了，哈哈就是我是觉得这可能有人只是想要试啊，就是说他想要输入40万字，看可不会不会怎么样，确实造成怎么样了，我 CPU 过载，然后就停机了，我就哇。把它起来修这样子，然后或是有些输入不安全的语法，所谓不安全就是说，因为我们协作嘛，对不对？所以我打一些不安全的东西，发现你浏览器就跳出一些怪怪的东西了，然后就给它让你的资讯啊什么的，这就是所谓不安全语法，这是协作的时候才会发生。因为一般来说，如果网页显示的东西是一开始设计的那个人已经想好了，他可能会把不安全的东西屏蔽掉，就是说你看不到，或者他把它弄掉。可是呢，如果它是不安全语法，在协作过程发动，它是在空中就送给你，你知道吗？就是说，我打一段有害程式码，结果中间过滤层没有过滤好，它非常在边上就显示，然后就跑，所以这就很危险。然后还有多个人一起输入的时候会抢资，就是，我输入这个，然后你输入那个，结果后来发现我内容不见，剩下你的这种问题。那这当初我在做牛排的时候一定没有想到，
没有想到你喜欢另外一种酱料。好，所以我是新手的时候完全不知道怎么解决这些问题。这个问题就是，老实说，它其实持续好久，到现在可能还有，就是其实是一个我从社群学习的一个过程，就是我不懂嘛，我新手，所以我过来，我用大家的力量，站在巨人肩膀上做了一个东西，然后呢，接下来呢，我还会继续用大家的力量，那我是不是要做点什么？所以无论如何，我觉得这是一个取之开源，所以我要回馈开源的一个想法，就是。我做了一个这个很棒的东西，所以呢，我是不是应该把它开源？而且我也觉得说，我在 Windows 上套件啊，直接装爆，那只写了一些口文嘛，然后就把这东西串在一起，然后就会动了。那怎么能称作是完全我的创作呢？就觉得说这样不行，一定要开源。好，所以呢，5月4号呢，我就直接采用 MIT， 跟刚那几页看到的专案一样，用 MIT 授权直接在 GitHub 开源。所以呢，我认为这是一把债回向给社群的方法，就是我解不了问题，那我们大家一起来解嘛，是不是？你没有想到，我也没有想到。好，那但是开源以后没有什么特别的发生事情，就是说哦，开源了，很棒，很多人按赞那个贴文。但其实，在 GitHub 上开源这个 report， 其实前一年半时间就是在自嗨了，就是我开了一堆 issue， 然后我一个人把它做完，就是你像你开了一个，然后你把它做完，然后。把确定什么够完啊，好棒棒，这样，有点像这样的感觉。那不过还是有人嘛，你看他旁边还是有另外一个人这样子。那他也是一个开源界非常非常频繁贡献，他有连续一个月都在贡献的那个记录，可能超过，对，非常厉害。那所以我就是一年半时间，就是在那时候大学生吧，就用课余时间去磕，回家以后就坐在前面开始磕，然后开源这样，然后把一起关掉，然后呢，因为有线上服务，所以有使用的出现，真的有人在用。我以为大家就是看了按赞而已。但好，大家真的在用，所以它有一个循环开始了，就变成第一个就是使用者可能会回报，他可能用 Facebook 的嘛，就是回报给我说，哎，有问题，或者他在 GitHub 上开源，就开 issue 说，哎，你有问题，然后呢，我就发现说，哎，你有这个问题，或者说你有一个需求，我确实当初没想到这样用可能会很好用，然后我就在想说怎么实做，怎么解决，然后最后就把这个修正，然后一样把它推到 GitHub 的那个程式码那边，然后我再把它部署到。我的原本那个服务地方，然后它就有新的版本可以用，就有新的功能，然后使用者很兴奋，就说谢谢你啊，这样子，那样子的成就感，我相信，需要去做做看才会了解，是要推大家坑的方法，就是不告诉你结果。好，所以呢，就是有使用者在 GitHub 上也活跃了，但大部分是开功能或者增强的需求，所以说他没有实际下去做给你，他是开了 issue 跟你说，我希望这东西会怎么样怎么样，我希望这功能还可以再怎么样，那所以我有下面这样的建议，不过呢，就这样，他就是等我回应嘛，然后就说好，谢谢你这个提议，我想还可以怎么样做，不过因为我还要做其他 issue， 所以你有空贡献嘛，然后就没有下文了。真的，这是现况哦，就像现在你看很多大小型的专案都是这样。所以一起讨论真的我没有想过的东西，或许我当初认为那是不可能的事情，好比说协作跟 PK 协作之类的，那这种会实际贡献是蛮少数的。那这边偷偷告诉大家一个好消息，就是如果你的 report 星星超过1000颗，它可能会自然增长，因为大家看到1000觉得是多数，它就按下，然后就按下，然后就说哇又变多了这样子。所以呢，其实就是你需要跨过一个坎，让大家觉得说你是一个很红的专案之后，大家就不会再管这些事情了。好。所以，但是要达成1000星星的话，真的要做些努力哦。这些很少数的使用者可能会跟你经常互动，他可能会开 issue， 你会回他，然后关掉，然后你可能会一起 release， 或是他会写一些东西，或他贡献文件之类的。所以，经常互动的这些使用者最后会变成伙伴，就是你会觉得说，我看到你，我就觉得放心了，因为下一版 release 一定有你照，没问题。或者说呢，这边有几个 bug， 或是自然你是专家，所以呢，如果有问题，你会把它扯出来。所以它形成一种无形的信赖这样的感觉。好，所以我这样提就是说，我们2016年末，我们要导入一个 Webpack， 是一个套件，可以把前端的东西整在一起的套件。然后呢，那我不会，我真的不会，因为那时候那个这东西才刚出来，之前都用包了另外一套。那我们就收到一个贡献，然后它叫玉牌，然后呢就是这样子，它贡献我觉得说，哇靠，你又看到那个尖尖的，那尖尖就是它那个贡献，它超高的，我吓到说，哦，真的有人要贡献这个，完全不会，然后就跟他聊，然后后来接触他。在另外一个 GDB 的社群接触他这样子，然后后来他就加入我们，所以呢，这位伙伴今天坐在这边，大家给他鼓掌，好不好？所以开源社群有没有找到人才？绝对有，非常棒。好，所以社群就开始发展了，从这边开始就看到一个机器开始动起来了，
他动起来。然后所以呢，日本网友会自己写部落格介绍说，哦，有这个服务。你知道我们服务一开始是完全英文的，没有任何中文界面，但是日本网友会写日文的部落格来介绍这个东西，因为他说，哎，上面虽然都是英文，可是我发现我看得懂，因为我上面就是用什么 create 啊、new 啊，或是什么 delete， 就是很简单，我基本上都一两个单字就解决，因为我认为这个服务就是这样简单，它不要再复杂了，写多点字我自己也麻烦，所以他就写部落格介绍啊。那日本的资讯秀我觉得很有趣，它其实是靠就是每个人去写部落格，然后大家串起来，就是我写部落格你会看，然后你部落格会看，然后可能会留言这样子，然后可能有公司还会这样在 Twitter 上推来推去这样，他们是这样形成的。他们 Facebook 其实没有用那么凶，他们用 Twitter 比较多这样，我觉得很有趣。然后所以 Twitter 上你可以找 Hack， 你也可以找到好多好多日文推文，我都看不懂，所以呢我又请我大学的朋友来帮翻译，然后告诉我他们需要什么，然后呢他在日文推文下面我就用英文回，然后他就用英文回，然后回得很可爱，或者他用日文回，然后再请我朋友帮忙。所以社群其实是这样子慢慢推起来的，就是说我们积极的去接触这些使用者，然后他们给我回馈。 Facebook 有很多中文讨论，然后因为其实这个服务一开始很不稳定，很容易断线啊、下线啊、掉子啊，所以就会看到很多人抱怨，因为他的就使用者对我们的信赖超出我对他的信赖，他认为我很稳定，然后就放了一堆资料下来，然后结果我没有办法跟他讲说我们现在几度不稳定哦，不要放东西上来哦，这样我们可能没有办法这样子。对，所以这件事情到了比较后期，我们才能够做一些比较完整上架构的解决这样子。逛社群逛久，你会看到很多有趣的 fork 或是相关的 fork。所谓 fork 的意思就是把你的专案复制一份，或是说插出去，然后做一些修改在他那边这样子，这是 fork。然后相关 report 就是说，哎，比如说我写了一套，比如说你这服务好用，我写了一套另外一个工具，或是整合啊，或是扩充功能这样子，这是相关的 report。所以呢，有日本网友贡献了 Docker 部署，那时候 Docker 也是刚出来没有多久，就是说它可以用很快的方式在你的电脑上开一台 Hackd 来用这样子的方法，就真的很快，就几乎不太需要安装，基本上就是下来下来就跑起来，就很简单这样子。那时候我就说好，太棒了，然后就问他，然后我们就可以 fork 过来到我们的组织上使用。然后更神奇的是，写这样子文件的东西居然可以支援乐谱，我也是吓呆了。就是说，在 Twitter 上看到有一个日本网友，就是直接就是说，哦，我有一个音乐家的朋友，然后他想要用写乐谱，就整合那个套件上去，然后就给他们写乐谱，然后就好，然后讨论一下，再把这东西整进来这样。所以就是落花流水，基本上拿钱就对了 ，OK 的。所以我觉得网友创意真的是超出我想象，当初我也想到说可以做到这个地步的。GitHub 上有贡献就开始循环起来了，就是说我们有文件，因为我一开始比较喜欢做功能，我没有想去更新文件，就是说，哎，我提供这个功能很棒，然后我可能提出需求的人被解决了，然后我也被满足，我就开心了，我就这样。但是造成很多说隐藏功能在这边，或者说你打某个关键字，它就会出现可爱的东西之类的，就像打魔王这样子的感觉，就秘密保障。那如果你更新文件，就会有更多人知道这东西怎么用。那这就是我忽略的地方，或是我没有真的很在意的地方的话，社群可以帮忙贡献这种事情，然后可以跟贡献部署方式，所以变成是原本只能在我的电脑装起来，它贡献另外的方式，可能可以在 Windows 上，可能在什么地方，或是不一样的方式按一键就可以部署自己的机器，所以它到处可以撒种子。可以说现在 Hackd 在德国有非常多的营运作这种机器，可能有上百台，但是我都不知道在哪里。这是很正常的事情，在看一下这是非常正常的事情，在世界各地很多人在用，还有贡献登录方式，所以好比说你公司或是你家里有验证系统，你可以给它整合这样。那所以他其实每个人都是来这边，然后呢想把这个 report 变他自己喜欢的样子，就是贡献一些功能，然后贡献一样子，我觉得这边不好，大家都可以发表意见。所以2016年这个服务很多人用了，我觉得啦，就是那时候越来越多人用这样子，所以会员数已经突破1000人了，然后同时线上数突破100，他协作嘛。所以如果同时有100人在线上，就代表100个人在写东西，这我是知道的。然后呢，我们服务里面有超过10000篇的笔记被写，就是经过了1年左右，其实真的涨得蛮快的。然后呢 ，GitHub report 新才突破1000颗，就是我刚讲那个 peak， 好不好？只要突破这个，就会有人自动按赞那个 peak。但我心中其实是更多的疑问啊，就这边的疑问是因为，其实我要毕业嘞。所以我还能持续维护这个专案吗？我接下来不是学生了，我没有那么多课余的时间了。我要当兵了，那我能维护这个服务吗？如果当兵的那个几个月，如果服务下线了，资料库爆了，或是突然有一堆使用者要干嘛要功能，我能维护吗？我可能不行。如果我出社会以后，这个专案能赚钱吗？如果不能赚钱，那我就找其他工作。那相对维护这个专案的时间会变少吗？
对吧？就是所以其实在我心中是疑问，就是很兴奋，但是也很多怎么办的那种念头出现。所以如果我想要持续下去，我是不是应该来创业？这是我第一个念头，就是说我其实是想要把这个服务继续下去的，让大家可以用，让我可以用，让它产生更多价值。所以而且我相信这件事情可能我几个月做不完，我可能可以做个几年。那如果我要做个几年，那我势必得养活自己，所以我希望我可以用它来赚点钱。所以接下来我们要讨论的是商业化跟社群这件事情。所以问题就在于说，商业化的时候你会碰到一件事，你是谁？我们在开源界可能有很多人用，或是有些人知道 fork 或者改过你原始码，他知道你想解决问题，因为他也是使用者。可是你要卖东西的时候，你是卖使用者吗？你在公司里面的话，你是卖那个工程师吗？还是其实你是卖他的老板？谁是付钱的人？可能老板才是付钱的人。使用者本身可能会付钱，可是你不是 Spotify， 你不是 Netflix， 你不是终端的那个影片的那个提供者，你提供的是一个服务，他会愿意付多少钱给你？一个月100块台币吗？这样，如果一个月100块台币的话，那我一个月如果想收30000块的薪水的话，那就要有300个人付钱，可能不是很大的数字。可是如果我不自己养活一个人，我再养多几个人的话，对不对？所以这也是一个问题。所以为什么会很多人用？其实我不知道，因为大家都是来开需求，然后把它满足，然后就回家很开心。所以，可是我没有问他说为什么你开心，或者你大家拿来用什么地方，这是后来我才问他们的。你都用在什么地方？你为什么会很多人用？它产生了什么价值？它解决了什么问题？哎，问我，我很轻易的告诉你刚刚那些回答，因为它很快，它很方便之类的。可是更多人用它的有可能不止这一些。也就是说，我要卖给谁？我要卖什么？我要怎么卖？我要怎么赚钱？还有我能够给客户什么价值？这个只要提到商业化这三个字，这个念头就直接冲过来撞到我，然后我不知道我一直都是做开源社群，我哪知道这些问题啊？哪知道这些问题的答案啊？所以我就开始到处问人，或是去跑一些创业的聚会，好，就是这样去开始学习说，你们怎么去商业化这些事情啊？或者说他们其实一开始做的本来就是商业化的产品，甚至说做纯软。做商业就是做纯软体的商业，在台湾的公司可能没有那么的多，要找前辈可能会有一点难度这样。所以不管这些现在还不在开源的工作里面，我想把这些工作拿去卖给有钱的人，应该不是说很有钱的人，是有钱付我的人。所以呢，我觉得 fork 那个开源，就是 fork 这周出现那个我们开源的那个版本，成闭源的版本。然后呢，我们要先检查是不是要有些授权是不能商用的。要不要换掉？然后用了以后，虽然说他可能找不到，他告不了我，可是呢，这个授权是不 OK 的。好，那我这边提了两个，那有兴趣的朋友可以找一下，是 GPL 跟 LGPL。然后呢，接下来是否正确使用授权？这授权可能会要求你在你的档案最前面加上他的商标，或是作者名称，或者说你在使用他的专案的时候，你要把他的授权复制一份到你的专案里面，你有没有正确的使用授权？这是很重要的。不过因为这个授权真的是可以再讲两堂课都没有问题，所以。还是比较细讲。好，所以2017年的11月，我们推出了一个 Enterprise Edition， 然后呢，我们主打的就是知识库 Knowledge Base， 相信非常多人公司里面有这个东西，就像 Wiki 一样，很好用，就是所有人都上去打字，然后都可以用这样子，然后就是可以把一些知识留存下来，非常适合团队内部使用。不过我遇到了一个问题，就其实已经很多成熟的解决方案了，对不对？你有Confluence 啊，对不对？你有 Media Wiki 啊，你有别的 Blah， 甚至更多免费或更好用的商业解决方案，已经公司大型的公司可能早就都有了，为什么要选你？然后呢，有几个客户的国外的客户，他联络我们，是因为他们用了我们开源的版本，他们想要做客制化，他说可不可以帮我换 logo， 然后可不可以这边帮我加一个入口，可不可以让这个使用者限制只能哪几个人？他其实想要做的是线上教育平台，他想要做客制。可客制有问题是我只有一个人，所以我客制化的成本很高。我客制完一个我们产品就变了样子，然后可能要收下一个，我每一个都要客制，所以其实人力上是不足的。另外就是我想去买台湾公司，是不是想要买？那我发现其实企业或者公司他们都需要更细致的权限控制，就是说我们现在的权限是非常开放的，就是只要登录人都可以编辑，这样是不行的。就是老板或者营业部可能有些资料不能外流啊，或者说只有特定某个人看到哪篇文件，在企业里面这件事情非常重要。那当然，我做开源专案的时候，大家是秉持一个自由开放协作的精神，所以没有人会在意这件事。可是你要卖商业的话，这样可能是不行的。同时呢，我们很在意开源专案这件事情，所以呢，我们把它更名为 Community Edition， 叫做社群版本啊，大家走得很棒。
然后呢，我们把授权改为 LGPL。刚有刚不是在上一版摒除这个授权吗？然后结果我们开源版用这个授权，它其实是为了避免一件事情，就是我们不希望有人再开一个 HackMD 过来，用这个专案开源专案再开 HackMD， 然后说，哎，我这个服务要收费哦，这样子。那所以 LGPL 其实是会限制你这件事情，你可以用这个专案，你可以再散布什么都没有问题，但是你不能再拿这个服务出来营运盈利。好，这是它的限制。但是呢，我们是商业的公司，我们盈利，对不对？所以今天很好笑哦，今天有同一产品，原原始码几乎一样，有开源版本跟商业版本。开源版本如果有人贡献了，有人修改了，有些人修了些臭虫，我不能用，因为它有 LGPL 贡献。可是我是商业授权，我是盈利的、啊，所以它这件事情 LGPL 并没有规避说，哎，我是那个创始的公司，所以我不用遵守 LGPL， 没有这件事情。除非你用另外一种叫 Dual License。好，我们今天这边不讨论 dual license。好，那但是就是有这件事情，所以变成是 LGPL 本身可能是一个双刃剑。如果你是想要拿这个软体去商业运作的人，而你可能也是创作的那一个人，那所以我们要开始转换授权嘛？我们先要把 MIT 转回 LGPL， 转到 LGPL。好，所以我不知道可能没有很多人有这个经验，所以我要讲一下。第一个是你要先分析程式里面所有的贡献者，哎、欸，来来去去可能有上百个贡献者哦，你要找出这些程式的每一行是谁贡献的。然后呢，你要请所有的贡献者签署同意变更授权，因为 MIT 跟 LGPL 基本上是不相容的，你一定要过来说好，我同意我程式码授权这个。然后如果他不同意的话，你要把那一段标示为说这一段他不同意，所以这一段是 MIT， 然后这一段其他部分是 LGPL。好，然后呢，未来所有贡献者都要 sign off， 就是我同意我这个原始码是这样的方式释出的。所以我们就做了这些事情，那所以这是一个漫长的过程，我记得花了几个月吧。好，那终于 OK 了，这件事情终于做好了，所以它真的变成 community edition 这样，然后我就被抓去当兵，但是非常意外，没有非常意外，只是啊，成年男生应尽的义务，嗯，好，我就消失到2018年才回来了，这时光飞速就是这样。啊，回来以后我就继续开发企业版功能嘛，说过我想要继续做这件事情，然后我想找资金。因为如果我想要养一个团队，想让大家做这件事情的话，没有钱可能做不到，连我养我自己可能都有困难。你知道那个艺男可能是最穷的、然后呢，我就申请一些加速器，就是加速器的话，应该大家都知道。好，后来发生一件事情，就是开源社群对于我们刚讲说 HackMD 的这个 Community Edition 的名字有些误解。那这边其实是提到一个模型，叫做 Open Core 这个商业模式。Open Core， 例如说很有名的 GitLab。它其实是 Community Edition 跟 Enterprise Edition， 他们采用同样的核心的模组，而且它是有开源的，所以所有人都可以去下载它的、那个 Community Edition。那它的基本上运作的最核心的部分可能是一样的，跟它的 Enterprise 是一样，所以你可以信任它，你可以改它，它的臭虫你也可以贡献，都一样。但是呢，它的延伸跟扩充的模组变成 Enterprise 的那些模组是收费的，所以你要付钱才可以拿到那些企业版的功能，但它不一定会开源。好，这是 Open Core Model。那他们会用所谓的 Community Edition 跟 Enterprise Edition 这名字去标示他们版本。所以呢，大家觉得说，哎，你又不是 Open Core， 那你为什么叫 Community Edition？ 然后呢，现在，然后有人跟我讲他是 Fork， 所以大家觉得说这好像很不合理。所以那我们是 Fork， 所以后来呢，社群就把它更名为 CodeMD。那所以从 HackMD 的开源版本到 CodeMD 的这个名字的转换的原因是这个。好，那我们到2018年，就是我回来出社会工作之后，我们产品其实慢慢有些转型，就是说，因为我们不断的访谈使用者，就是我刚刚讲我不知道嘛，还有我们去了解使用者的需求，用的人都问他，发问卷啊，一直发问卷啊，然后或者一直访谈啊，就是线上访谈或者当面访谈，我们知道他们的需求是什么了，所以呢，我们重新定位它是一个开发者的文件社群产品。就是说，他今天你今天，比如说我所谓公开协作，我们不要讲说，我其实简单来说，你想开会，就是说我想要在台北跟高雄，或者台北跟日本，台北跟韩国，你想要开会，或者说你甚至只是在不一样的空间想要开会的时候，你们想要把东西留下来，那你现在可能会说，啊，我们开 Google Doc 啊，或者说，哎，我们直接远端啊、视讯啊这些的，好，它其实类似的东西，那但这个东西它协作以后，可能还有一些价值，是它可以拿去再给另外一个人看。他甚至可以放在网上让所有人看，让所有人都来贡献他，就是一样的精神。那这件事情或许可以促成更多的社群讨论能量，就是说，哎，我发现我东西被人家关注了，或是这东西可以洗改，甚至只是被你同事看到了，这也 OK。所以这样子的事情
是有价值的，尤其在公司或企业，甚至一些比较大型的可以开放的比较大的组织，甚至非营利组织，我们都可以看到这件事情发生。然后我们有创业加速器的训练之后，我们有初始资金，然后我们有全职的伙伴办公室，然后没有销售流程，所以我们想要探索更好的商业模式。啊，终于到了这个阶段了，我们是不是想来真的创造一些 revenue 这样子来做点营收，然后有没有更好的商业模式可以做这件事情？但是这个时候，开源社群产生一些变化，就是我们以为我们已经我们有在看它，在维护它，希望它就照这个方向走下去没有问题，大家可以自己选择自己的方向，开源社群可以选择自己方向去维护，我们觉得这样是 OK 的。但是当初有两位德国贡献者非常的厉害，他们就是贡献很多程式码，然后还有一些文件，还有一些 issue 更新，然后我们就有人说，哎，很棒，可以请你们现在来，就是因为我们可能没那么多空，或是我们不知道社群怎么样比较好，请你们来就是给一些意见，然后呢，或是做一些修补这样。然后但是他认为说，他长期这样做下来，他觉得专案在我们组织底下，我们没有办法自由掌握他的发展的方向，就是他觉得他要往哪里，好像受到我们的监控或是控制，但其实从来没有做这件事情过。我们从来没有做这件事，说你不能这样做，或者你不能那样做，这关我们不会有。我们从来没有这样做，没有这样做过。所以呢，他这个时候突然跟我们讲说，他想要开一个组织，就是说，在 GitHub 上面，就是每一个专案都会隶属于一个组织底下。所以呢，现在叫 CodeMD 在 HackDIO 底下，就在我们的组织底下。他想要到另外一个组织做这件事情，因为他觉得他不受控管。他可以自由的，应该讲说他可以自由决定他发展的方向嘛，然后他想另行维护。但其实我们给予社群是完全的自由，那他在我们那个 report， 他可以管理这个 report， 我们有给他 admin 权限，然后我们有给他整个任何服务的权限，然后我们从来不会去灌他 issue， 也不会说这个不能做，从来没有这样跟他说过。我们还甚至参加 community call， 我们相信这是一个非常健康的社群的方式。但是他提出说他想要另行这个开一个组织，我想说好，那你可能觉得说这样的方式就是说我们维护了一个修补或是一个安全性漏洞修掉了，然后你觉得你可能没有被补到，但其实都有，你可能没有被补到，很不开心。然后所以呢，不然我们就 open core 啊，如果你有补，我们也补嘛，就是核心一样，我们做外挂的延伸就好。那我们希望这样子能够相容社群还有我们商业的需求一起做嘛，就是刚好顺便一起 OK。但是他们可能觉得还是不够自由。所以他们认为，即使 open core 模式，如果当就是 community 就社群的那个版本跟企业版功能有相同功能的时候，它是有利益冲突，所以他觉得这样子不够自由。就是说，好比说你今天想要说，我想要再新增一个功能，但这功能其实我们商业版其实已经有了，然后呢，所以他觉得说这个东西这样冲突了，然后他是被卡在中间，说我套不到实作功能。如果我不想要跟这个商业版好像变成就 copycat， 就是我只在复制贴上而已，那我就不应该做这个功能啊。那如果做这个功能以后，那等一下会不会跟我们是一样？所以他觉得这样子好像变成利益冲突，你会不会过来咬我一口，说你不应该这样做，或把 report 关掉？他觉得好像受到这样威胁，所以他觉得这样不够自由，所以他决定后来决定还是要自己开一个组织做这件事情。那我要讲事情，这是由利己的角度来说，其实这个开源专案到截止他们去开另外一个组织这件事情，其实80%的监控还是我们做的，因为问题还是刚一样，社群不那么容易被维护，就是你想要贡献一些功能的时候，你要读程式码，你要读错的程式码，所以呢，大部分就是文件上有一个错字 typo， 就是你有打错字，好，贡献这个没问题，或是你文件写的不够好，因为我们不是母语嘛，所以他把英文改一改，很棒。或是呢，提供不一样语言翻译。我们之前曾经有15国语言翻译，非常的厉害。然后呢，但是有些安全性漏洞，因为它那个真的就要对 Codebase 了解，所以我们就第一时间修补做贡献。好，然后，所以我对我来说，我心里是有点不是很平衡，是奇怪，我们把东西做这么开放了，可是呢，还是会有人觉得说我们不够自由，因为有一个很相似的东西在做商业化，他觉得这件事情有商业意图的开源专案就不自由了。吗？好，所以这个就让我回去就好几个夜晚反复睡不着，在思考一些问题，就是说，看你这样到底谁来维护？是我吗？是原始作者吗？是社群吗？是我后来养起的那些社群吗？还是公司？好比说 TensorFlow 后面是谁来维护？可能是 Google， 可能是 Apache， 是谁呢？还是网上随机的部分在维护？还是其实只有用的人比较多，他就下载，然后不行就上去抱怨，或是下载一个新的版本，然后说修了 bug。
这些人比较多呢？我们不知道。那实际上，就我刚讲的，大多数贡献其实比较小，核心功能需要掌握架构，所以很容易做到放弃。可是呢，如果有主要贡献的，我们想法是一致的，我们可以形成一个核心维护团队，甚至你可以做成一个基金会，例如说有很多非常有名的专案 ，Node.js 之类的，他们都会有一个 foundation。他们其实是大家都要吃饭嘛，所以他其实就是说他要 organize 一个 concall， 就是所有人都要开会，线上开会，或者说他们定期的聚会，或决定一个 roadmap， 比如说好几个版本延伸，有哪几个版本要做哪些事情，甚至他们有一些要长期维护版本，好比说 Linux 也是一样啊。那这东西要怎么做？我们如果没有基金会做这件事情的话，我们做得成吗？那贡献以后，这些功能是谁来审核跟合并？这个很重要啊。如果我们贡献一个 code， 它其实它品质很差，它会把整个系统摧毁了。那你要让他过吗？谁来看这件事情？还是只要有人提了 PR， 你就按 merge， 好吧？反正就是有人开了就 merge， 就是简单。然后看到 PR 就是 merge， 就这么简单。那我们要怎么 release？ 我们累积了好几个功能了，那我们是决定要试出下一版了，还是我们要再上一版？为什么？对不对？那这是一个民主制度还是专制？是我向所有人询问意见，说我们来投票，下一集要做什么？是不是要 release？ 我每次要投票，然后下个月要做什么？下一季要做什么？然后我们决定这个 roadmap， 真的有这种专案是怎么做的？真的有蛮多专案是怎么做的？还是专制？就是核心服务团队说，我怎么说就怎么做，我想 release 就 release， 就这么简单。也是有人这样子，他可能团队可能比较小一点。那我们要怎么决定 roadmap？ 就是说我们下一版本要做什么功能，或是我们要往哪个方向？怎么朝安全，还是朝功能多，还是朝什么？大家时间有限嘛，所以要做哪个方向其实是要决定的。那是谁来决定？好，开源专案怎么永续？其实我们可以看到一些 sponsor， 就是现在开源专案可能底下就跟你讲说，我们有一些什么 open collective 啊之类的，它可以做一些赞助啊，就大家可以投，它有点像群众募资，就大家可以投一点去你喜欢的专案，然后它就有一些赞助。然后呢，你可以说 donation，GitHub 最近推了一个 donation， 所以呢，你如果看到喜欢 report 上面有一个 donation 的爱心，按下去可以给它 donation。然后呢，你可以真的做商业化，你可以找一个商业模式做这件事情。其实开源的商业模式蛮多的，像我其中下面提供的网址，它其实是 Wiki 上面的一个，它叫 Business Models for Open Source Software。其实里面讲到非常多的一种商业模式，但是这个都是他们思考过，他们想要跟所有人合作的方式之后所衍生的商业模式，就是什么东西是 OK 的，什么东西他想要拿来收费的，那它是衍生。你可以卖的是服务，你也可以卖程式码，你也可以卖机器，就运作机器，你也可以卖光碟片，你都可以卖任何东西你想要的。但是它是要一个适合的商业模式，跟所有人合作，或是你可以说这东西永远都是自由的，没有问题。它是要做公益、做功德，就是我不希望我不会营运，然后我也不会拿来做商业化，所有人都可以开放，强迫所有人开放 ，OK， 一起做功德也是可以的。那要怎么推广？像我刚做的，就推贴社群网络嘛，你也可以买广告，好研讨会、聚会，或是有人在用，其实就是最棒的推广，因为所有人都知道说，这东西是你做的，或者说这是你家的产品，它其实是一个品牌形象。但是，在现在来说，我们可以想想，所以想想是谁在后面给予推广呢？比如说你手机里面搭载 Android 系统，现在是谁最大的推手之类的，就是这些东西真的是路人在贡献。所以未来或许我们会想要这样开源，但这是以我角度，现在是完全是个人角度来说这件事情，因为。我觉得我们以前有些东西可以做得更好。比如说，第一个，我们就直接劈头讲，我们就是商业化的专案，不喜欢的话右转。对，那跟这里讲说，我们未来的 roadmap 可能会是什么？因为他们其实是会说，我看到你的公开的服务或是商业版有这个功能，为什么这边没有？所以我是不是应该跟你讲说，我们未来半年的计划可能是怎么样？不是没有，可能要晚一点，为什么？这种 roadmap。那有个东西叫 COA， 就是Contributor License Agreement， 它意思是说，如果你讲贡献的话，你要同意一份合约。那基本上你在贡献 Google 相关的专案的时候，你都要签这个东西。你就是你开了一个 Pull Request， 然后你他就要去签这个东西。你签完以后，他才会去开始审核。那其实基本上是说，你不可以跟 Google 讲说我贡献一个专案，然后 Google 收了以后说你要付我钱。Google 说没这回事，你要给我签 COA。你就是必须要修改，它可以再用其他方式散播，或者说它可以使用在它的商业的产品上面。Google 是要做这件事情，所以呢，这些就是我们可能要贡献的做这件事情。另外一件事情是，我们提供开源跟商业版本的比较，那所以是说你在什么情况下你可以用这个，在什么情况下你可以用那个，功能上可能会有什么差别，或是未来蓝图上可能会有什么样的差别。那重点是这个东西
它还是我们未来还是会保持它开源啊。我们不是说就此以后它你就不能拿去改啊什么的，没有，它依然会维持一样的授权方式，原始码你一样都拿得到，只是说我们多了这些东西，我们不想要让这个东西再踩着我们自己的脚，就说哎，未来有更多的贡献，更多人使用以后，然后呢，它变得继续跟我们竞争，那我就违反我当初想要持续经营它的美意嘛，是这个意思。其实有相当其他多的专案遇到类似这样的问题，他会说 Elasticsearch， 它是一个专门做他做的事情真的很多，资料分析啊、收集啊、搜寻啊等等的。然后呢，有一间公司叫亚马逊，然后呢，他跟其他的公司联合把 Elasticsearch 企业版要收费的功能开放出来，然后叫做 Open Distro。那他其实他有一些理由，他是说，哎，你一旦设计底层用鲁迅啊，那也是一个开源的东西啊。然后你做了很多外挂，那也是有用开源的东西。然后你跟你要付费的这些专有的程式嘛混在一起，这样违反自由开放的精神。所以呢，我们连跟 Netflix 还有其他的这个 Expedia 这些公司，我们把你们这个大家需要的功能开源出来，然后免费让大家用。但我觉得真的是这样的吗？然后呢，一旦设计就写一篇部落格说，哦，我其实不管你怎么想。而且你很多东西都有问题，你贡献的程式码很多错，没关系，我们客户最大，他基本上是发表这种 blog， 所以我觉得这件事情从开源专案变成一种商业的竞争了，它已经超出我一开始理解的范围了。那另外一件事情是 NPM 是一个专门安装 Node.js 套件管理的东西，那它其实最近就是有些人说，哎，我需要 donation， 那我可不可以收？在那个你安装的时候告诉你说可不可以 donate 我之类的，那。因为这件事情开始在社群在 GitHub 上面闹得非常大，他 NPM 就是说好不准做这件事情，然后还有一些 dual license， 可能他就觉得这样赚钱太少 ，hold 不下去，所以就改了一些授权方式，或者说有没有 Docker 跟他 Mobi 或是 Red Hat Linux 之类的，像这种很多专案都有类似的问题。不过我还是这不是要说他的专案不好，是说这件事情一开始大家是觉得进程很棒，不过。就是也经过不断的 iteration 跟演变之后，它变得有点不一样了。所以勇者们，勇敢选择你的授权吧。这边有一些网址，就是基本上是告诉你，你可能要怎么选这些 license。因为像我初心者的时候，可能没有想到这些东西，或是我可能没有想过我的专案变那么大。但是如果今天听了这样分享之后，你可能想做自己理想的时候，可以想一下你的授权，未来它可能变什么样子，那是不是可以避免到一些比较麻烦的部分？好，另外最后是想要推广这两个社群，一个是 Markdown 台湾，就是说，就是 Markdown 嘛，就是刚刚讲那个轻量的文字标记语言，那可以在上面跟大家交流，如果你不会用的话，上面有些资源，或者说你找到一些用法。另外一边右边是你们右手边对 VS Code 台湾 ，VS Code 是一个 IDE， 微软推出的一个开放源码的 IDE， 就是写程式用的。然后我们这个玉凯。是这边那个 VS Code 台湾的小编，那大家可以加进去看一些新的消息。那他跟得很紧啊，几乎每个小版都跟了，所以大家可以去看一下。我们讲超过时间，可以哈。那应该就差不多到这边，我今天分享到这边，谢谢大家。